大家好，感谢大家在理想航模淘宝店购买这款宇翔 F0340套直升机。下面呢，给大家来一个开箱和一个操作演示。这是说明书、赠品，这是机身，然后遥控器。套机有赠送备用的主桨、尾桨、齿轮，还有2把螺丝刀。那这个是套机的充电器，然后呢，一般电池呢是内置在机身的机舱。在我们首次飞行前要给电池充满电，使用5伏2安的手机充电头，充电速度会更快。如果这个充电器只有一个灯，那就是红灯常亮，正在充电，红灯熄灭，充电完成。如果充电器有2个灯，那就是红灯常亮，绿灯闪烁，正在充电，红灯和绿灯都常亮，充电完成。下面开始飞行，首先给遥控器开机，然后电池从这里插到最里面，插不动为止，然后红线对准红线通电，然后飞机放置水平地面，遥控器油门摇杆推到最上，再推到最下。好，飞机红灯常亮，对频完成。这样的这个时候舵机就开始有反应了。好，下面来讲解一下遥控器的功能。这个按键是一键起飞，这个按键是一键降落，这个是大小舵量，默认是小舵量，遥控器显示 M， 按一下就是大舵量。然后下面给大家讲解飞机如何解锁。这是对频了以后，我们可以2个摇杆外8字，飞机就会解锁，再次外8字上锁，也可以按一键起飞直接起飞，然后一键降落。长按一键降落是急停。在我们起飞前，我们一定要注意，首先我们的飞行场地一定要在室内空旷、无风无杂物的环境，因为这个40套直升机呢，它机身都是轻量化设计，舵机的行程都会比较短，所以不太可能说是很抗风的。这款会比其他款好一点，但是也不是很抗风，尤其是新手在对直升机的操控不熟悉的情况下，就更一定要在室内空旷、无杂物的地方进行飞行。下面来讲解一下遥控器的摇杆。往上推飞机上升，往下推飞机下降，往左推飞机尾巴往右旋转，往右推飞机尾巴往左旋转。右边的摇杆，往前推飞机往前飞，往后推飞机往后，往左推飞机往左倾，往右推飞机往右倾。然后这4个功能微调按键，这是一键起飞、一键降落、长按急停，这2个是方向键。按左边飞机的尾巴往右。按右边飞机的尾巴往左，这2个基本上是用不到的。用到的是这4个。当你的飞机往前倾的时候，往前飞，你就按后边的微调；当你的飞机往后飞，你就按前面的微调；当你的飞机往左飞，你就按右边的微调；当你的飞机往右飞，你就按左边的微调。直接一键起飞。飞机还是比较稳定的，一定要在室内空旷无风的环境，然后往前、往后、往左、往右，尾巴自旋。这是小舵量，演示一下大舵量，大舵量操控就比较灵敏了，按一下大舵量，前后左右都会比较灵敏。自旋也会比较灵敏，新手就是再按一下小舵量就比较柔和。看一下我们的飞机会不会有轻微的漂移，基本还是比较稳定的啊。如果有漂移的话，就按照我刚刚说的来进行调整。比如说飞机如果往右偏。如果往左偏，我们就按右边的微调，按1下2下，再按一下，基本上还是比较稳定的啊。一定要在室内空旷无风的环境，尾巴一定要对着自己。因为我们的前后左右都是以尾巴的方向，如果你的尾巴没有对着自己，你往前实际是往这边推，往后推往这边推，所以我们尾巴一定要时刻保持对着自己，
这样前后左右和自己才是对应的，就大大降低了操作的难度。好，一键降落，操作还是非常简单的。